上周分比我高，但这周分没我高了。今天是周二啊，周一我上大分，周二我上大分，周日就上扬州大分。摘声音滴血你要不要？我操，差点不抢。别让他过来，真的蓝电王来都没啥事，他打三都应该打得过，王军来的话我们三打四都打得过。他没大招杀他，都得死他，这个皮往我脸上走怎么敢的呀，把龙开了。牛逼！哎，这个塔别打了，咱去刷野吧，让那个兵线去打，让他自己去打，让他吃不着兵，把他野怪全给刷没了。
这个不太好反，你小心点，往这边拉一下，他应该惩戒惩教了，走吧。中路不好推，有个干将，不小心就被乱箭扎死。往这边走了，真的真的找到了，跑跑哪去了？我操！我看他回头了，最后一眼露丝也是回头走的。有血包你可以吃，不吃吧？你那个蓝够了一个大招的。中路切完能不能上来呀、啊？别在中路打了，上来帮我看一下视野，我推个塔。他要敢打我，一个净化二一反打，直接就死。啥？蓝的眼。小王军，你这个手，这手闪现到他脸上，有点可以，这个操作还行。这波操作，然后啦，哎，给这个的，给找了，给找了呀，啊，我的我的我，哇，快走快走，找了找了，你这个大刀找了，你怕我对面。为他们准备的，为他俩准备的。小心点，中路的话有个蓝人王，你要被闪现的话可能会死。中路还有个孙策，中路人太多了，有可能是武林。马上就开个大清吧，请求集合。你直接扔个大招往后跑吧，不好打，真的不好打。中路一堆人，真我感觉是有可能有人，小心点，你先走。啊，原来在龙坑啊！包了包了包了，直接让我包。交了一个闪。Mark Mark Mark Mark， 大招呢？为什么会给上了？
撤吧，撤吧。开始撤退。找个机会把干将秒了，干将一波的。那不用给反了，不用马可了。发起进攻。就要你不要怕我死，我绝对死不掉，除非干将把我秒了。万几龙穿掉伊朗那大招正在冷却。Helpless, defeated, holding on to something I've needed. 干将也秒不掉，我们来一手。什么死不掉？跑的都这么快呀，没压过去把这个二塔点下波，我死得掉了，没进化了，我看着打。可以可以，走得好啊菲菲。你看着大你呗，然后我上，对，你打得好，不愧是你，有，还 nice nice， 打得好打得好，配合完美，这张飞好肉啊！走了，他啥时候撤退要输，没事没事。请求集合，龙王角色破安然。可以把那个红拿了，我现在我来开动。我操，直接秒吗？打个大。开始撤退。不用撤，不用撤，不用打。这波我无敌，真的，我还有进化呢，谁白打？随便打，真的随便打，我还有佛甲，来来来，一波。我佛甲。妈哪有跑啊，干将？还扎吗？实至名归，不想总被压制。